搬来这栋老楼的第3个晚上，我在楼梯转角发现了一道奇怪的刻痕。这栋楼是典型的老式居民楼，墙皮斑驳，楼道里常年弥漫着一股挥之不去的潮湿霉味。声控灯像是得了哮喘，每上2级台阶就得使劲咳嗽2声，也就是跺跺脚，它才会滋啦一声亮起来。可没过几秒又会陷入黑暗，黑暗里总觉得有什么东西顺着墙壁慢慢滑下来，那种触感仿佛就在后颈，凉飕飕的，让人忍不住打寒战。我住在7楼，这道刻痕却出现在4楼。铅笔粗细的竖线歪歪扭扭地嵌在斑驳的墙皮里，边缘还带着些翘起的墙线，像有人用指甲硬生生抠出来的。凌晨2点的楼道格外安静，只有我的呼吸声和偶尔从窗外传来的几声猫叫。我盯着那道刻痕看了好一会儿，总觉得它有点不对劲，可具体是哪里不对劲又说不上来。第2天加班到深夜，拖着疲惫的身体往家走，经过4楼时，眼角的余光瞥见了什么。我停下脚步，借着手机微弱的光线仔细一看，那道刻痕旁边多了个歪歪扭扭的7，是铅笔写的，墨迹新鲜的像是刚干透，在灰黑色的墙面上泛着冷白的光，格外刺眼。我蹲下身，用手指轻轻碰了碰那墨迹，指尖传来一丝冰凉的触感。墙根处散落着几粒白色药片，被踩碎的糖衣粘在地面，像干涸的血迹，在昏暗的光线下透着诡异的红。小姑娘，大半夜别乱看。一个苍老的声音突然在身后响起，吓了我一跳。我猛地回头，看见3楼的张老太拎着空菜篮往上走，她的背有些驼，皱纹在昏暗的光线下像蛛网一样布满了整张脸，眼神浑浊，让人看不透她在想什么。前几年4楼住过个精神病人，总爱在墙上写写画画，后来被家人接走了。我哦了一声，视线重新落回那个7上，突然发现刻痕的长度和我昨天看到的不一样了，它似乎变长了些，末端还带着个微小的弯钩，像根正在生长的指甲，透着一股说不出的诡异。张老太没再多说什么，慢悠悠地往上走，她的脚步声在寂静的楼道里回荡，一步一步，像敲在我的心上。回到家，我躺在床上翻来覆去睡不着，那个7和那道奇怪的刻痕在我脑海里挥之不去。我总觉得张老太没把话说完，那个精神病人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为什么偏偏在我搬来后，这些诡异的东西就出现了？第3天晚上，我特意提前回了家，心里有种莫名的预感。果然，当我走到5楼时，那个数字变成了6，同样是铅笔写的，位置就在楼梯转角的墙壁上。我心里咯噔一下，赶紧转身往4楼跑。原来的位置只剩下浅淡的印痕，像被人用砂纸磨过，但墙皮剥落的形状分明和5楼那个6旁边的刻痕一模一样。声控灯在我头顶爆发出一阵电流声，滋啦作响，然后猛地灭了，黑暗瞬间笼罩下来。我下意识地掏出手机，打开手电筒，光线扫过天花板，我看见天花板的裂缝里卡着半张泛黄的照片，照片上的女人穿着病号服，梳着齐耳短发，正对着镜头笑，那笑容在昏暗的光线下显得格外阴森。我的心跳瞬间加速，一股寒意
从脚底直窜头顶。我赶紧关掉手机手电筒，摸着墙壁往楼上跑，直到冲进家门，反锁上门，靠在门后大口喘着气，心脏还在砰砰直跳。当晚我做了个梦，梦见自己被困在楼梯间，每级台阶都在往下陷，像踩在松软的棉花上，却又带着一股强大的吸力，要把我拖进无尽的深渊。墙壁渗出黏腻的液体，顺着那些刻痕流淌成河，无数个舞从水里浮上来，密密麻麻的贴在我的眼皮上，让我睁不开眼。我拼命挣扎，却怎么也摆脱不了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那些舞越来越近。第4天，舞出现在6楼，我开始失眠，总在凌晨3点准时醒来。窗外的月光透过窗帘的缝隙照进来，在地板上投下一道细长的影子，像个站在那里的人。耳朵贴在门上，能听见楼道里有缓慢的脚步声，一步又一步，从7楼往下走。经过我家门口时会停顿很久，然后继续向下。那声音很轻，像有人拖着什么沉重的东西，摩擦着地面，发出沙沙的声响。我吓得用被子蒙住头，大气都不敢喘。那脚步声像是在我的神经上跳舞，每一步都让我心惊肉跳。我不知道外面是什么东西，也不敢开门去看，直到天快亮时，脚步声才渐渐消失，我才敢稍微松口气，但再也睡不着了。第5天早上，我顶着浓重的黑眼圈出门，走到4楼时，眼角的余光瞥见墙角有什么东西闪了一下。我走过去蹲下身，发现是一绺黑色的长发，缠在一枚生锈的别针上，头发很长，发质干枯，像是很久没有打理过。我心里有种不好的预感，加快脚步往7楼走。刚走到家门口，就看见对面的墙壁上赫然出现了数字4，就在猫眼能看见的位置，刻痕已经长得像把锋利的刀，末端的弯钩闪着寒光，仿佛下一秒就要从墙上跳下来，刺向我。我的手放在门把手上，却迟迟不敢开门。那数字4像是一个催命符，让我浑身发冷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打开门冲了进去，然后迅速反锁。下午出门买菜时，我在楼梯口碰见了张老太，她拎着一个菜篮，里面装着些新鲜的蔬菜，还有几板白色的药片。我想起了那天晚上她说的话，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拦住了她。张老太，您见过4楼的住户吗？就是您说的那个精神病人。张老太的眼神闪烁了一下，脸上的皱纹挤在一起，显得有些不自然。早走了。她的声音突然变得尖利，像是被什么东西刺激到了。被救护车拉走那天，她手里还攥着支铅笔，说要数完楼梯的级数。话音未落，声控灯突然全灭了。黑暗中，我听见铅笔划过墙壁的沙沙声，很近，就在我耳边。我吓得浑身一哆嗦，赶紧掏出手机打开手电筒，却什么也没看到。张老太也不见了踪影，仿佛刚才的一切只是我的幻觉。我站在原地，心脏砰砰直跳，那沙沙声还在耳边回响，挥之不去。我赶紧往楼下跑，只想尽快离开这诡异的地方。第6天，3出现在7楼楼梯口，我不敢出门，把所有家具都堵在门后，沙发、衣柜、
书桌，能搬动的都搬了过来，形成一道厚厚的屏障。我坐在客厅的地板上，抱着膝盖，眼睛死死地盯着门口，生怕有什么东西闯进来。午夜12点，门铃响了，不是连续的叮咚声，而是间隔很久的缓慢的敲击，嘟嘟嘟，像有人用指甲在按门铃，带着一种说不出的诡异。我的呼吸瞬间屏住了，全身的汗毛都竖了起来。我慢慢地爬过去，透过猫眼往外看，楼道空无一人，只有对面的墙壁上，3旁边的刻痕已经弯成了完整的圆环，像个等待填充的句号，透着一股死亡的气息。可那敲门声还在继续，嘟嘟嘟，仿佛敲在我的心上，让我越来越恐慌。我捂住耳朵，蜷缩在地上，不敢再看猫眼。第7天，我在卧室的墙上发现了刻痕穿过墙纸，深深嵌进水泥里，长度恰好是我前臂的距离。我看着那道刻痕，突然想起了什么，跑到客厅，拿起尺子量了量自己的前臂，果然和刻痕的长度一模一样。一股寒意瞬间席卷了我的全身，我瘫坐在地上，脑子里一片空白。窗外下起了雨，雨点敲打着玻璃，听起来像无数只手指在抓挠，让人头皮发麻。我突然想起张老太菜篮里的药片，和我之前在医院看到的给抑郁症患者开的药一模一样。难道那个精神病人有抑郁症？他的死和这个有关吗？我越想越害怕，总觉得有双眼睛在盯着我，不管我走到哪里，都能感受到那道冰冷的视线。第8天早上，我在镜子里看到自己的后颈有道新鲜的划痕，很浅，像被指甲轻轻刮过，但形状和那些刻痕完全一致。我颤抖着摸过去，指尖沾到些微的血珠，在镜子里晕开成小小的红点，像一颗正在滴血的眼睛。我的心跳得更快了，一种不祥的预感笼罩着我。我知道那个东西离我越来越近了。楼道里传来熟悉的脚步声，这次是从1楼往上走，一步又一步，越来越近。那声音很沉重，每一步都像是踩在我的神经上，让我浑身发抖。我躲在门后，透过猫眼往外看，楼道里的声控灯坏了，一片漆黑，只能隐约看到一个模糊的身影在慢慢往上移动，脚步声越来越近，我的心提到了嗓子眼。当脚步声停在我家门口时，我终于看清了猫眼外的东西，那是半张女人的脸，腐烂的皮肤下露出白骨，一只浑浊的眼睛死死地盯着猫眼，仿佛要穿透门板。看到我，他正举着一支铅笔，在我家的门板上缓缓写下1，刻痕从门板透进来，贴着我的后颈，慢慢变长。我能感觉到那股冰冷的触感，像一把锋利的刀，正在慢慢割开我的皮肤。我想尖叫，却发不出任何声音，身体像被定住了一样，动弹不得。就在刻痕即将绕我的脖子1周时，我突然想起了张老太说的话。被救护车拉走那天，她手里还攥着支铅笔，说要数完楼梯的级数。难道她当年是数楼梯级数的时候出了意外？而我因为搬进了这栋楼，成了她新的目标。可现在想这些已经晚了，那道刻痕还在不断变长，
我的意识渐渐模糊，眼前只剩下那半张腐烂的脸和那个冰冷的衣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我感觉身体变得轻飘飘的。当我再次睁开眼睛时，发现自己站在4楼的楼梯转角，手里拿着一支铅笔，墙上赫然刻着一道新的竖线。楼下传来脚步声，一个年轻女孩的声音在哼着歌，正慢慢往上走。我嘴角勾起一抹诡异的笑，开始在竖线旁边写下一个7。原来有些轮回一旦开始就再也停不下来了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那个年轻女孩也经历着我曾经经历过的一切。她会在楼道里发现奇怪的刻痕和数字，会听到诡异的脚步声，会做可怕的噩梦，而我就躲在黑暗里，静静地看着她，等待着她成为下一个我。有一天，我看到张老太在给那个女孩讲着4楼曾经的故事，就像当初她给我讲的一样。张老太的眼神里带着一丝怜悯，又带着一丝解脱。我知道，她早就知道这一切，只是一直在默默看着，看着一个又一个人陷入这个轮回。那个女孩最终也没能逃脱。当她的意识变得模糊时，我看到她的嘴角也勾起了和我一样的笑容。她站在4楼的楼梯转角，拿起铅笔，在墙上刻下一道新的竖线，然后在旁边写下一个7。楼道里的倒计时还在继续，一个又一个无辜的人被卷入这场可怕的轮回，而这栋老楼依旧矗立在那里，像一个吞噬生命的怪兽，等待着下一个猎物的到来。我常常会想起自己曾经的生活，那时的我有着稳定的工作，爱我的家人和朋友，可现在我只能被困在这栋老楼里，重复着这可怕的一切。我试着反抗过，想要打破这个轮回，可无论我做什么都无济于事。那道刻痕就像一个诅咒，牢牢地刻在我的灵魂里。有时我会坐在楼梯上，看着窗外的天空，天空很蓝，云很白，和我记忆里的一样。可我知道，我再也回不去了。我只能在这里，等待着下一个7的出现，等待着新一轮倒计时的开始。楼道里的霉味越来越浓，墙壁上的刻痕也越来越多，纵横交错，像一张巨大的网，将这栋楼里的一切都网在其中。而那些数字765431在昏暗的光线下闪烁着诡异的光芒，仿佛在诉说着一个又一个不为人知的故事。或许这就是这栋老楼的宿命，也是所有住进这里的人的宿命。没有人能逃得掉，除非有人能找到解开这个诅咒的方法。可那个人会出现吗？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楼道里的倒计时还在继续。凌晨3点17分，手机屏幕在黑暗里亮得刺眼。我蜷在被窝里滑动相册，指尖突然顿住。第287张照片不属于这里，那是我家客厅的全景。红木茶几上摆着上周喝剩的半瓶可乐，阳光透过纱帘在地板投下菱形光斑。可今天明明是阴天，而且我下午才把可乐瓶扔进垃圾桶。更诡异的是拍摄角度，像是从天花板吊灯里伸出来的镜头，正对着我此刻躺着的卧室方向。我猛地坐起来，冷汗瞬间浸透睡衣。卧室门虚掩着，
能看见客厅的沙发一角。我抓起手机，蹑手蹑脚走到门口。客厅空无一人，月光从窗帘缝隙漏进来，在地板织出细长的银线。茶几上空空如也，连可乐瓶的水渍都没留下。回到床上时，那张照片还在相册里。我放大图片，像素在放大后变得模糊，却能清晰看见电视柜上的电子钟，显示17点42分。这个时间我正在公司开周会，手机一直揣在裤兜里。接下来的3天，相册成了潘多拉魔盒。周二清晨，我在通勤地铁上刷到新照片，画面是我租住的老式居民楼楼道，3阶台阶上有片暗红污渍，像干涸的血。上周三，我确实在这儿摔过一跤，膝盖磕破了，但当时根本没掏手机拍照。周三晚上加班到10点，刚走出写字楼旋转门，相册弹出新通知。照片里是我工位桌面，台历翻到6月18日那页，上面用红笔圈着个歪扭的圈。我盯着台历看了半分钟，鸡皮疙瘩顺着后颈爬上来。今天才6月15日。最瘆人的是周四凌晨那张，我明明独自躺在卧室，照片里却有2个影子映在对面白墙上。我的影子蜷缩着，另一个影子佝偻着背，右手垂在膝盖以下，像是拖着什么东西。我把手机连到公司 IT 部的检测设备上，小周敲着键盘嘟囔：“哥，你这手机比脸都干净。”他调出后台日志，所有照片的原数据显示，拍摄设备就是我手里这台，定位始终在我活动范围内，甚至连快门声都有录音记录。会不会是误触？他指着屏幕上的定时拍摄功能，现在智能机都有这毛病。可谁会把定时拍摄设在凌晨2点17分，还精准拍到床底的视角？那张照片里，我的拖鞋尖正对着床底，鞋跟处沾着片枯黄的梧桐叶。上周暴雨后，我确实踩过落叶，但绝没把手机伸进床底拍照。周五晚上，我锁死门窗，把手机反扣在客厅茶几上，摄像头对着沙发，自己搬了张折叠床杵在客厅中央，通宵盯着手机。凌晨4点17分，屏幕突然亮起，自动解锁进入相册界面。新照片弹出来的瞬间，我抓起身边的美工刀，划破了掌心。照片背景是我紧闭的衣柜门，门缝里渗出半只眼睛，虹膜是浑浊的灰蓝色，像泡在福尔马林里的标本。这双眼睛我见过，在外婆的遗像里，她临终前白那张恶化的右眼就是这个颜色。外婆去世那天，我守在殡仪馆的冰柜旁，看着化妆师用凡士林抹平她眼睑上的褶皱。她左手腕上那只缠满红绳的银手镯，是我10岁生日时用攒了半年的零花钱买的，当时银价还只有3块7毛5一克。葬礼后，我亲手把那只手镯放进骨灰盒，目送着她和外婆一起推进焚化炉。但现在，这只手镯正出现在周六新增的照片里，画面是我床头柜的抽屉内部，手镯被压在泛黄的电费单下，红绳褪成了土灰色，接口处的线头散开，像几缕纠缠的头发。我冲回卧室，拉开抽屉，电费单整整齐齐码着，底下空无一物。周日清晨6点，我揣着手机站在长途汽车站的售票窗口前，去梧桐镇。我的声音在发抖，掌心的刀疤还在隐隐作痛。梧桐镇在林市郊区，
外婆的老宅子在镇子最东头的槐树下，汽车颠簸了3个小时。透过布满泥点的车窗，我看见那棵100年老槐树歪歪扭扭地杵在路口，树杈间挂着10几个褪色的红布包，风一吹像摇晃的尸体。老宅铁锁上锈迹斑斑，我掏出备用钥匙时，发现锁孔里塞着团潮湿的棉絮。推开门的瞬间，一股混合着霉味和檀香的气息涌出来。屋檐下的燕子窝掉在青石板上，碎草里裹着几枚干瘪的鸟蛋。外婆去世后，这屋子明明彻底清扫过，可堂屋八仙桌上3只青瓷茶杯摆成3角形，杯底沉着浅褐色的茶渍，像是刚被人喝过。我在西厢房的樟木箱里找到那只手镯时，正午的阳光正穿过窗棂，在地板上投下菱形光斑，和第一张诡异照片里的光影一模一样。手镯被红布裹着，放在外婆的寿衣堆里，红绳接口处的线头果然散开了，和照片里的细节分毫不差。原来你在这儿，我喃喃自语。指尖刚触到冰凉的迎面，手机突然震动起来。新照片的拍摄地点显示就在这西厢房，画面是樟木箱内部，我的手正捏着那只手镯，而在我手腕上方3厘米处悬着半只枯瘦的手，无名指第一节向内弯曲，那是外婆年轻时被缝纫机针扎出的残疾。冷汗顺着脊椎往下淌，滴在寿衣的盘扣上。我猛地回头，堂屋的太师椅空着，门帘在穿堂风里轻轻摇晃。可当我转回头，手机屏幕又弹出新通知，这次是段10秒的视频，镜头从八仙桌摇到供桌，外婆的黑白遗像被翻转过来，玻璃相框背面用红漆画着个扭曲的符号。视频最后3秒，相框突然自己立起来，遗像里的外婆眨了眨眼。我抓起手镯冲出西厢房，在堂屋撞见个穿蓝布衫的老太太，她背对着我，正用鸡毛掸子扫着供桌，后脑勺的白发挽成髻，用根骨簪别着，那是外婆生前最爱的装扮。外婆，我的声音劈了叉。老太太转过身，脸上的皱纹突然蠕动起来，像被水泡发的纸。她的右眼浑浊如雾，左手腕空荡荡的。我的镯子呢？我撒腿就往外跑，在门槛处被什么东西绊了一下，重重摔在槐树下。手镯从口袋滚出来，在青石板上转了3圈，停在一双解放鞋前。是住在隔壁的张阿婆，她拄着拐杖，浑浊的眼睛盯着我。后生仔，你外婆的镯子怎么在你手里？阿婆，您看见我外婆了吗？我指着老宅门口，那里空荡荡的，张阿婆的拐杖笃笃敲着地面。你外婆3年前就走了，倒是今早我看见个穿蓝布衫的老婆子蹲在你家门槛上摘菜，背影跟你外婆一个模子刻出来的。我浑身发冷，突然想起手机里的照片，那些照片的拍摄角度越来越低，从最初的客厅全景到后来的床底、桌下，最后几乎贴着地面。最新的照片里能看见我穿着拖鞋的脚，而在鞋跟旁边总有半片枯黄的梧桐叶，就像有人趴在地上仰着头拍我。手机又震动了，这次是断掌视频，镜头从槐树根慢慢摇到老宅阁楼的气窗，窗纸破了个洞，洞里有只眼睛正往外看。当镜头拉近，
我看清那眼睛的虹膜是深褐色，那是我的眼睛。阁楼的木梯在脚下发出呻吟，每级台阶都积着厚灰，只有最上面3级的灰尘有被踩过的痕迹。我攥着手电筒的掌心全是汗，光柱扫过布满蛛网的横梁，在墙角照到个熟悉的东西，是部手机，和我手里这部一模一样的黑色智能机，正卡在2个砖缝之间。我把它抠出来时，发现机身温度还带着余温，屏幕上沾着的指纹和我左手的完全重合。开机密码是6位数字，我下意识输了外婆的忌日309127。屏幕应声亮起，相册图标上的小红点显示有99加条新内容。点开相册的瞬间，我胃里一阵翻江倒海，里面全是我的照片，比我手机里的数量多3倍。有我刚出生时被裹在襁褓里的样子，有我小学第一次戴红领巾的瞬间，甚至有上周3在公司厕所隔间打瞌睡的画面。最让我头皮发麻的是，这些照片的拍摄时间都比我手机里的早一天。我手机里那张床底视角的照片拍摄于周4凌晨2点17分，这部手机里的同角度照片显示时间是周3凌晨2点17分。而在最新的相册页面，有个未完成的拍摄任务，定时在今天下午3点17分，地点定位就在这阁楼。镜头对着我此刻站立的位置，身后传来布料摩擦的窸窣声。我僵硬地转过头，看见个和我长得一模一样的人站在木梯口，穿着我上周丢失的灰色冲锋衣，手里举着部手机，镜头正对着我。他的左手腕上戴着和我手里一模一样的银手镯。你是谁？我的声音在发抖。他没说话，嘴角慢慢咧开一个诡异的弧度。手机屏幕亮着，相册里正在生成新照片，画面是我站在阁楼中央，脸色惨白，瞳孔放大，而在我身后，他的脸正慢慢凑近。我的手机突然自动解锁，屏幕上弹出新通知。照片里，我倒在阁楼的灰尘里，胸口插着半截断裂的骨簪，鲜血染红了身下的梧桐叶。他举着手机走过来，我看见他的眼睛里映出我的脸，右眼虹膜浑浊如雾，左手腕的银手镯在阳光下泛着冷光。该换班了，他说，声音和我一模一样。我的视线开始模糊，最后映入眼帘的是他手机屏幕上的新相册，封面是张陌生的脸，正在城市写字楼的落地窗前打电话，背景是灰蒙蒙的天空。